这七夕皮肤的打击感是不是有点轻啊？干将莫邪狐妖小红娘联动皮肤来了，这是一款七夕皮肤，名字叫做千山共富，皮肤品质为传说限定。干将的原型是王权富贵，莫邪的原型是青铜。七夕除了上线这款皮肤，还会返场东方月初和涂山红红。王权世家的少年天才和小小蜘蛛精在这苦情树下终于可以相依相许。技能特效上以王权富贵的王权剑与青铜的蛛丝还有织锦为主，设计上面颇有巧思，但我总觉得打击感的音效不足。灵药水只是一条走的天地一剑。干将莫邪千山共富皮肤将在8月28号版本更新后上架王者小店，皮肤加按键仅需990点券，可以支持绑定点券购买。够什么？